新界鄉議局大埔區中學李正文。離家500里，這首美國民歌我一直好喜歡，心情疲憊時就會低低地哼起來。你如錯過我搭的那班火車，就知道我已經走了。你會聽到那汽笛長鳴100里100里100里。我已遠離家鄉，遠離家鄉，遠離家鄉500里500里500里。我身上沒有一件襯衫，袋裏沒有1文錢。我不能回家，我不能回家，我就這麼走了，走了。詞句是那麼簡單，音調是那麼低沉憂鬱。在那古老的年代，離家500里已經好遠好遠了。如今是半個地球消發直至，但遊子離愁，其因時空而有異。我只想起他家鄉也有一首離人唱的小詩：離家5載，思親3王，依雲帶竹，暮海諧歌。日行千里，不出庫房，若有便說，豈可還鄉。